全国人大常委会继续开会审议港版国安法等多项草案。全国人大宪法和法律委员会主任委员李飞提出港版国安法草案修改意见汇报，根据常委会会议审议意见提出草案建议表决稿，并提交全国人大常委会会议审议。消息话在港版国安法的二审稿中未有提及法律有追诉力，应该是既往不咎。据知港版国安法量刑起点分三级，由监禁三年至十年不等，如果参与较少有悔意，罪责会比较轻，以三年监禁为起点；参与程度高啲，以五年为起点；如果是主犯或策划者，以十年起计，最高是终身监禁。港版国安法四类犯罪行为中，涉及分裂和颠覆国家政权罪行，参考国际标准，惩罚比早前提出的刑期高。人大常委会将会在礼拜二闭幕，最快当日朝早表决港版国安法草案。立法议案采用不记名方式表决，需要获过半数常委通过，再经国家主席习近平签署主席令之后予以公布。基本法委员会委员黄玉山说，一旦草案通过，会立即征询基本法委员会和港府意见，随即列入基本法附件三，由香港特区政府公布实施。各界预计最快7月1号凌晨起实施。东网记者徐其辉报道。东网想你看新增了赞分任务，每日签到和阅读指定新闻，快点下载东网 App， 一边看新闻一边赚到更多 OM.CC Coin，換取豐富獎賞。